救命啊！我的2个弟弟妹妹好像提前到了讨人嫌的时候了。啊天哪，佳怡，你在干嘛？我要跟妈妈告状。妈，你看看佳怡。啊，这是想干嘛啊？啊，大闹天宫啊！打扫一下卫生。人间整齐了很多呀。今天天好热啊，搞一下就一身大汗。我要洗个澡，换个衣服再出门。这些有娃的家庭养小宝的衣服平时都是单独清洗的，尽量不要和大人的衣服搞混，一般都会放在这台内衣洗衣机里面。它这种太空舱的设计很小巧，放在家里不占地方，而且这个配色也很高级。轻轻一碰就打开了，像平时我们的内衣裤也可以放进去，洗烘一体的，全脑模式就再也不用管了。里面是这种血滚筒，360度活水脉冲，洗得特别干净，搭配1:1正反转，就不容易把衣服洗坏。全程都有 UV 紫外线灯照射，就不用担心细菌洗不掉了。雨佳，哎，把宝宝的衣服也拿来。好，这2件吗？把宝宝的衣服单独放在这台里面洗。宝每天动不动就弄脏衣服，有了它太省心了。带宝宝去散一下步吧。那衣服怎么办？没事，它洗烘完半小时没拿出来，就会自动新风托管换气，就算第2天拿出来，衣服都是香香的，还很干爽蓬松。我昨天晚上洗的衣服忘记拿了。哇，暖暖的，还很香哦，你闻一下。还有一股淡淡的木香味呢。直接可以穿了哦。很干燥。看看大姐是怎么被折磨的。骑在头上。